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马上就要进入10月了，明显感觉越来越秋凉，早晚温差大，即使自己再细心，也没有逃过闹嗓子、咳嗽。早上起来总感觉嗓子里有异物，喉咙黏糊糊的，咳不出，咽不下，好比芦梗在喉。身边有不少人开始咳嗽剧烈，还会干呕，尤其是家里的老烟民，有呼吸疾病的，这个时候咽喉格外难受，长期下来肺就更遭罪了。中医讲肺为华盖，意思就是说肺像伞一样罩着其他脏腑，但肺为焦脏，肺不好的人通常容易感冒，抵抗力差，引发其他疾病。这个时候多喝水就能帮助缓解这些情况。当然，天天喝白开水总会让人觉得有一些索然无味。爱养生的婆婆这个季节除了多喝白开水，还喜欢往水里面加一个罗汉果，说这个果汁养肺利咽，效果特别好。今天就用罗汉果分享一个非常养生的食疗方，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罗汉果，罗汉果又称是天然的肺果。罗汉果作为一种北方少见的水果，很多人都不知道，但是两广人们却对它再熟悉不过了。罗汉果的原产地就在广西，当地种植这果子有300多年，特别是长寿之乡广西桂林永福县那一块，当地的老人就很喜欢用罗汉果泡水喝，是家里常备的药食两用食材，有的还称它为神仙果。本草纲目就记载，罗汉果甘而凉，清热润肺，利咽开阴，滑肠通便。它具有很好的降火效果，特别是中老年人在燥热伤肺的情况下，用罗汉果泡水后饮用，滋润咽喉和肺部。虽然是一种水果，它的营养价值也不赖，特别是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含量。每100克罗汉果的蛋白质含量为 13.4 克，是梨的44倍，膳食纤维 38.6， 约是梨的15倍。大量的纤维素也让罗汉果具有不错的滑肠作用。准备一个罗汉果，洗干净之后把它捏碎，这样子煮的时候方便出味。处理好的罗汉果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2块橘子皮，橘子皮泡水喝有很长的历史，起初是为了利用橘子皮的残余部分不浪费，但现在却发现它确实是一种有益身体的方法。橘子皮富含黄酮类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包括维生素 C、维生素 A、维生素 B6， 同时还含有钙、镁、磷等矿物质，因此橘子皮泡水确实有很多好处。第一，橘子皮泡水喝可以帮助调理肠胃。随着人们生活节奏的加快和饮食习惯的改变，肠胃疾病日益普遍，而橘子皮中的类黄酮化合物能够促进肠胃蠕动，增强肠道蠕动能力，缓解便秘和胃部不适，有助于肠道健康。第二，橘子皮泡水喝对于抗氧化作用也是非常有帮助。橘子皮中的黄酮类化合物能够通过清除自由基来减缓人体细胞的衰老过程，保护细胞的健康，延缓身体老化，提高免疫力。第三，橘子皮泡水喝还可以帮助降低血压，减少血管硬化的风险。橘子皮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可以阻止血管中的血小板凝结，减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同时还能够降低胆固醇水平。第四，橘子皮泡水喝还可以止咳化痰，提高人的心情和精神状态。橘子皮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能够促进身体血清素的分泌，调节神经系统功能，减轻压力，缓解焦虑和抑郁等情绪。洗干净的橘子皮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5克桑叶，
桑叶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它的功效和作用非常丰富。我们可以适当在饮食中使用桑叶，可以起到保健和预防疾病的好处。第一，桑叶具有清热解毒、化痰止咳的作用。桑叶富含一种叫做黄酮类物质的成分，这种物质具有较强的抗氧化作用，可以清除体内的自由基，减少细胞的氧化损伤，并有效降低人体内的炎症反应，从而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第二，桑叶还含有一种叫做桑黄素的成分，具有明显的抗菌和消炎作用，可以有效预防和辅助一些感染性疾病。第三，桑叶具有降血糖的作用，桑叶中含有丰富的脂肪酸、多糖、黄酮类化合物，这些成分能够促进胰岛素的分泌，提高机体对葡萄糖的利用率，从而起到降低血糖的作用。研究发现，长期使用桑叶可以明显改善糖尿病患者的血糖控制情况，降低糖尿病并发症的发生率。第四，桑叶还具有清肝明目的功效。桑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 和 C 和 E， 这些物质可以促进眼睛的新陈代谢，保护眼睛血管和神经，预防眼部疾病的发生。桑叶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适量的清水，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非常的感谢。时间到了之后，一款无添加的罗汉果清润饮，健康又美味。喝上一杯罗汉果的清香，混合着橘子皮的清凉，桑叶的甘润，丝丝入喉。每次喝完一杯，让人忍不住还想喝。喝完喉咙有时候还像涂了一层润滑油一样，舒服多了。经常抽烟的老烟炎，早上出门来一杯，给呼吸道加一层保护膜。上班族热常熬夜上火，平时总觉得自己喉咙里有痰，咳又咳不出，也可以试一下这个茶当水喝，整天代茶饮用。喝起来清甜，有淡淡的清香，也非常适合忙起来不爱喝水的上班族。喝上一段时间，你就会发现，不管是天冷还是换季的时候，你的咽喉不适明显会变少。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